山间小车站的马公车，随着别离的汽笛声，车顶的人群流着忧愁的面容。列车渐渐离开月台去，车窗外暗淡的灯火，亲像显出依依惜别来的送行。拄则徛在月台上看到虚迷灯影的男士，一定是为着亲像铁道上迄两条过路，无论到何时，永远无结合的爱，才伫咧号里出来旅行的男士。靠嘛无了时，无可能再度相逢的心情，啥人会当了解？再会啦，是。咱相望自岁寒相爱甲相亲，有日世有有所，永远在过天。无伊白母温存，咱两人的结婚，爱咱心内可有阮，情深暖纷纷。有小有袂脱离封建的家庭，未来去打拼着理想的天平，永远当心人光明，可是来竞争。惊做啥不行，我心要把心。我在等着伊已经所相思，为怎样若无来，因人心怀疑。到底是啥心意？但我纯情难离，害阮是人甲是你。永远难相